哎呦，怎么办啊？气死我了！今天又是你啊！今天又是你太阳立功了，又帮我找到了星星尿尿的地方。太阳不会在床上尿尿的，阿波罗也不会的，只有你啊！我们家只有你，哎，心虚了是吧？我们家只有你啊，会在床上尿尿。你这个小猫怎么会在床上尿尿？哎，溜了溜了太溜阳了。打你不是没有道理的，星星。你每次尿过的地方，太阳都能找出来，提前帮我找出来。太阳这次你也干得好，每次都是你啊。今天为了奖励你，我准备带你去游乐园。哎，你最喜欢去的游乐园，好吧？一般犯罪嫌疑人作案之后都会再回到犯罪现场再看一次。说的就是你，臭星星，臭星星。太阳。Jasmine has his girl in the marketplace. Molly is a sailor. Jasmine says to Molly, girl, I like your face. And Molly says this as she takes him by the hand. 把你拿回去给太阳做老婆，你原来是个小偷嘛？那我是天天的，好香啊，好可爱哦！快回家啊，我们不要太……怎么还会叫呢？哎呀呀呦，又是你，又是你！哎呦，怎么这个表情呢你？像个外星人。这是太阳吗？是啊，他刚刚看到你，然后叫了一下，接你。像个小腊肠，那以后你叫米线好了。像那个什么什么狗。现在太阳开始吹毛了。Happy ever after in the marketplace. Jasmine lets the children lend a hand. Molly stays at home and does her pretty face. And in the evening she still sings it with the band. All the tea, all the time, life goes on. 太阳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我们的车胎爆了。今天有点不顺哈。小凤也在太阳说骗他去游乐园，结果是来洗澡的。对啊，做了个 SPA， 他见到了很多陌生人。哎，这不得招凤也？他以为我们不要他了，他肯定很生气。你听见吗？完了，我的枕头又毁了，刚换了一个枕头啊。太阳，这是谁尿的？帮我闻一下，我受不了了，我把星星杀了吃肉。星星啊，两个枕头了，原我今天怎么说两个了？我放过你。